巧酒狗原是台湾客家三角采茶戏众散龙买茶十出戏中描述卖茶郎张三郎至外地卖茶，辛苦的赚了许多钱，上酒馆喝酒。连续呢，两位酒大姐见他出手大方，殷勤招待，散撒相互打情骂俏，充满逗趣调笑的气氛。聊聊过，有酒娘唱出在卖酒之外，也希望遇见有缘人。卖茶郎呢，就是他心仪的对象。如歌词所唱，是酒爱是酒热呛，采花爱采莫担心。挑酒歌是典型的采茶腔系统，五声音阶结构的对唱山歌。演唱挑酒歌时，曲调印在实词与实词之间的唱词中，加了许多的虚字衬词，如哪哦哪一悠悠等，增加了旋律音韵上委婉的语气。每个乐句旋律的路径上下起伏的匀称，含入每小节第三拍的重拍切分节奏，都会挑酒歌曲调如织如素，旋律往前流动宜注意的动能关键。哎，注意哦，林泽芳老师编曲的混声四部挑酒歌，歌词部分只采用一段是酒爱是酒热呛，采花爱采莫担心，一路到底的反复手法。这对于一般不善过不安客语歌词的合唱团来说，未尝不是一项小确幸呢，呵呵。当然也可以推广传统客家歌谣好方法，赞到了。选取在六小节如意大利民谣《我的太阳》的节奏型伴奏前奏之后，接踵而来的四声部歌调分成 ABCDEF 等六个乐段， A 段从第七小节到第十六小节主旋律都在女高音上，其他三声部均以众星拱月式的同节奏不同音高复音来演唱。 B 段则只是四小节的间奏才进入 C 段，C 乐段从第二十小节到第三十小节四声部的配置如同 A 乐段一样，只是主旋律已移到男高音声部。 D 段也是四小节的缓冲间奏才进入 E 乐段，E 乐段从第三十五小节到第四十四小节前半乐句主旋律置于男女高音声部，后半乐句主旋律则调整到女中音和男低音声部。F 段落只有两小节短处过门，紧接着是最后一段的再现。 G 乐段从第五十一小节到第六十小节主旋律完全由男高音和男低音担纲，再以两小节的哪哎呦呦结束全曲。咻嘿安哟。